千羽，我问过医生了，医生说你有心理疾病，你必须得去看病，知道吗？妈，你这是干嘛呀？我说了我没病，干嘛看病去啊？你去去不去？啊？我问你去不去？你不去我就死给你看！妈，妈，你先把刀放下行吗？咱们有话坐下好好说不行吗？我告诉你，你要不去我就死给你！妈妈妈，你别来！别过来！妈，我去。我去还不行吗？姑娘，哎，阿姨，您来了。阿姨，这我儿子。你进去吧，孙医生在里面了。阿姨，你这边先坐一会儿吧。好。您先坐会儿，我给您倒杯水。谢谢你啊，姑娘。孙树是吧？是郑贤宇吧？请进。你跟我妈说什么了啊？她说我不来找你就死给我看。阿姨特别担心你的手术会出现意外，所以我就同意让她请你过来，看看我能帮上什么忙。帮忙？您别给我添乱，我就已经很满足了。您要真想帮我的话呀，您去给他看看病。我呢，这个就是小手术，没有什么意外。而且你们医院的陈一凡医生呢，在国内的整容界里面，修复手术是做的最牛，口碑最好的，很多一线明星都是找他做的。那你想整成什么样才能满意呢？哎，我发现你们这些学心理的，是不是看谁都不对，看谁都觉得有病啊？我想让自己变得更好，有错吗？没错。阿姨，哎，您喝水啊？哎，谢谢啊，姑娘啊，我想问你个事儿。怎么了？我儿子要是不做手术，他交给那个整形科的那个定金能退吗？那肯定能退啊。那可是我问了整容中心的人，他们说不能退。那怎么可能？您又没做手术，他要不给您退的话，那不成骗子了？哦，我跟你说，我们这是正规医院。肯定能退，放心啊！能退就好，能退就好。行，那您先休息啊。我理解你认为整容是让自己变得更好的方法，但是你妈妈好像不是很认可你的看法，而且在经济上，她可能觉得有些压力。所以说，你们女人真的是短视。我这叫前期的投资，没有前期的投资，怎么会有后期的回报呢？我妈是拿她的房子来入股我的事业，我要成为最完美的人，让所有人都羡慕我的颜值，这样你觉得我还会没有钱吗？一套房子能算什么？如果我成为网红的话，必须得有独一无二的爆点，这样就能赚很多很多的钱。就算我不当网红，单凭我的颜值，我年收入过百万是件很轻松的事儿，您能理解吗？你先回答我，到底整成什么样子你才能满意？那你知道什么叫满意吗？我跟你是属于两个世界的人，你呢，一看就是从小一切顺顺利利，被爸妈宠着，而且学习特别好的孩子。而对我来说，满意并不是我的脸要整成什么样，而是说我身边能有一群能跟我一样的人，当我说到整容的时候和我整容计划的时候，立刻会有人回复我，追我们的感受跟细节，而不是像我妈或者跟你们这些人不理解不接受新鲜事物。跟他们在一起我就很舒服，这样就满意了。所以你只是希望被他们所追随？在这个时代，没有粉丝的人就是 loser， 你不会明白的。你也不要再去尝试改变我了。我妈妈房子的钱等我成功了，我一定会加倍还她。如果你真想帮我，你就去给她看看病，让她不要再阻碍我成功了。谢谢了。郑贤宇，还有什么事吗？你喜欢你自己吗？那你喜欢你自己吗？我不喜欢我自己。
但我接受这样的自己，人不可能是完美的，所以我承认自己的残缺，我也会正确的面对它。你可以去追求你所梦寐以求的成功，你所谓的成功，但那消耗的是你的痛苦，换来的只是别人短暂的围观，你觉得这样值得吗？哪怕你已经整成这样了，我相信当你看到镜子的时候，你依然在镜子里看到的是那个你不喜欢的自己。有那么多粉丝有什么用呢？那只是一个假象，满足了你的虚荣心而已。你现在就可以走出去，我不会拦着你的。但我希望你能明白，我希望你能试着接受你自己。不管你整不整容，都先不要着急做决定。你现在唯一要决定的只有一件事，就是接受你自己。如果连你自己都不喜欢自己，不会有人喜欢你的，更不可能有任何一个医生能让你满意。